我们前几天说到上海的这个淞沪路地道啊，通车了啊，通车以后，自然它的这个交通得到极大的改善，车流量明显的这个各走有序啊，进隧道的车辆能够更快的通过啊，在五角场地区来讲啊，能够把车流分流好，这是一个重大的成就。而与之配套的工程是这个三门路的这个人行天桥，这个天桥是17号启用了。这个人行天桥非常不错，有扶梯，有直梯啊，对于这个行人来讲是比较友善的。而行人的分流可能对机动车驾驶者来讲是最开心的事啊，如果没有这些天桥的话，真的让行人是一个很头疼的事。但是尽管大家使用天桥了，但是驾驶员对于这个斑马线让行人的事情呢，也还是要常常牢记在心啊。